那嫁人呐，就得嫁给那会钓鱼的。只要你让他钓鱼，家务活全干好。你要是能陪他钓鱼，饭都给你做好，还贼好吃呢。咱家钱就有呀。我哪有钱？你不抠牙呢吗？你拿啥抠牙呀？一份啊。哎呀，那我不要了。你拿那边抠去。我也没做鱼，哪来的事儿啊？咬了，你俩干啥呢？咬了！哎呦我的妈！你说你就抠，你抠就抠呗，你给我干什么玩意儿你？来干了！